现在位置在四川成都都江堰，接了一个预约单去往云南昆明的。昨天下午从成都高新区放空30公里过来，这趟货呀装货不光严格，队排的也是挺长的。昨天下午签到的时候碰到了一个网友，我俩在一个地方装，他是去西安的。1两2两2两吧。因为遇到了呀，就是缘分。昨天晚上呢，我们俩一块吃了个饭。今天早上起来呢，他早过去看了一下，说我们俩装货的话，应该在10点左右了。因为这个装货地啊，他已经来过几次了，所以呢，我们俩也不着急，早上先吃个早餐，每人要了一碗鸡杂面。这是我们陕西的一个网友啊，昨天晚上我们碰到了，一块吃了个饭。也关注我2年多了，我在那请任他过来找我了，最后才知道是我们陕西的。他开的是这个车。好，这个车也是挺漂亮的，这个混动的，是个电和加纯的混动，80度电，这个车也不错。我车子在这儿停着，我俩现在呢就去那个装货地，那个地方还是要排队的。昨天晚上排了1晚上，今天早上开始装了，现在已经排到10几位了。我们俩现在过去。好，走。因为成都这边啊，出去的活比较少，就是偶尔有些单子看到了，价格也是不敢直视。这一单呢，价位稍微高一些，但是没想到呀，确实是挺麻烦的。装货之前啊，先给我发一堆资料，昨天晚上签到的时候还要答题。现在我已经排到了第16位。这个兄弟说呀，如果装开的话还是很快的，几分钟就装好了。一会儿过去看一下他们是怎么装的，怎么能装的那么快？这个进场呀，需要安全帽，还需要反光背心，需要穿长裤。鞋的话也不能穿凉鞋，一切准备工作做好之后呢，才可以进场了。里面装货呢不让拍视频，这边装货呢都是用这种托盘，人家直接推进去。货现在已经装好了，我刚才下去打了个车门，现在准备出厂。出厂以后呢，拿这个单子和这个车呀要拍个合体。刚才出厂的时候着急啊，把后门好像没关好，再重新关一下。一切搞完之后，赶紧把这个衣服呀换一下。现在是中午的11点，全程最近的路线是864公里。这一趟啊，虽说这个距离不是特别远，但是大家都知道这个云贵川的路呀不是特别好走，所以这一趟呢，对技术又是一个考验。兄弟，我先走了啊，你走在路上也注意安全。咱们下次有机会再见喽。最近全国各地到处都是高温，今天听我这个老乡说呀，我们陕西最近也是很热。在我印象当中的话，云南的气候是非常好的。这一次过去不知道会不会太热呀。现在啊，要给成都的朋友们说声再见了，下次我们有机会一定会相遇。从这个濮阳收费站上高速，货车走货车通道，在这过个磅。前面这个4.2米贴货拉拉的这个兄弟，刚才又把我认出来了。我就说谁给我按喇叭呢？我最后一看啊，是咱们家的网友。到达了四川乐山的天福服务区，我记得福建好像也有一个天福服务区吧。进去啊，给我的白龙马喂点草料。我呢可以一天不吃饭，但是我这个白龙马啊，一顿不吃都不行。最近天气比较热，有些地方的充电站呢充电比较慢一些，但我到四川这边感觉电流还可以。在导航上显示的电价呢，有些时候也不准。在充电站充电的时候呢，发现有变化也是正常的。这我刚才看的时候呢是1.2块，我过来充的时候是1.4块多。实际我刚才本来想下高速，下高速的话好像是1.0块几还是1.1块，我觉得也差不了多少。因为看的是1.2块嘛，所以我就在高速上充了，没想到是1.4块多。所以的话，这个我也遇到几次这种情况了。现在去打杯水啊，有服务区的时候呢，就自己不烧水了，一定要蹭一下这个免费的开水哈。打完水上车以后，赶紧把空调打开，不然的话车里面就坐不住。刚才打水的时候呢，忘放茶叶了，好几天也没喝茶，今天喝点这个绿茶。在这个充电的功夫呀，把中午要做的饭呀提前准备一下。上一次买的五花肉还有这么多呢，我担心它会坏掉，我闻了一下好像没有坏。把这个肉呀切好以后呢，放到这个盒子里面备用。这下把之前买的辣椒呀要洗一下，这辣椒买回来也是3、4天了。把这个辣椒清洗好以后呢，用刀切成段，还是放到这个盒子里面备用。还有一块生姜呢，也洗一下。这2天天气热了，壁虎都跑出来了，清洗好的生姜也切几片。准备好之后呢，这个电呀也充满了。现在呢继续赶路，在下一个充电的时候呢再做饭。我的天呐，这边的坡太大了，我的车呀现在只能跑30多迈，主要是呀现在电量剩了11%了，
已经动力不足了。现在离服务区的话还有3.5公里，这个动力完全是提不起来。我多想抓住你的手不放。现在车的电量剩了8%，表显续航还有32公里。现在先去上个卫生间，缓解一下紧张的情绪。如果说是平时没开过电车的话，如果是这样子，真的会非常的激动的啊！因为这个动力明显就不行了，再加上也是重车，再加上坡也非常陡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把擦把拿出来准备做饭呢，但是发现车的逆变器220的电现在没有，我还以为是开关的问题，我又按了一下，但是看了一下别的都正常，就是没有电。我想着可能刚才我把电用的太干净了，再充会电再看吧。现在呢，准备给我这个车呀加点玻璃水，把玻璃水加完之后再看一下，如果说还没有220的电的话，可能就逆变器有问题了。这边水也方便，给我这几个水箱里面啊都把水加满。我准备不在这充了，在下一个服务区充，这个楼坝服务区。现在这边的电流很低，才90多。现在下车去把充电枪一拔。这个逆变器啊，220的电现在还没有，我估计有很大的可能这个逆变器出问题了。帮忙把这个车头给我抬一下，我这车有点问题了，我检查一下。我一个人抬不起。现在到达了楼坝服务区，我刚才这一路试了一下，没有空调，并且呢，这个220伏的电也没有。我现在怀疑啊，很大可能是这个保险烧了，所以我现在让隔壁充电的师傅给我帮忙把这抬起来。我现在把逆变器的拔掉，恢复到原车的插头上。现在打一下车，看一下有没有空调。好，现在车已经打起了，按一下这个 AC， 现在还是没有空调，我估计肯定是保险烧了。幸亏我之前让改电的师傅给我备用了一个。这次是怪我，本来这个螺丝刀的话我要买的，我都想了一下，这个平时也用不上，就没买。如果买的话，我今天我自己就换了，因为它这是个8口的那个螺丝刀，不是那个平时那10字那个。现在的话，修理厂这边还没人，这个师傅可能过来的话，还得20-30分钟才能到。我现在呢，把电充上，让它慢慢充吧。一会儿过来了之后，把这个保险一换，估计就好了。我估计是保险丝烧了，因为这个取电这个地方呢，就是通过空调取电的。并且的话，目前这个情况啊，在测试。刚才我和这个改电的师傅联系了呀，他说这个可能逆变器的问题，让我把这个逆变器给他寄回去，他重新给我发一个。那个老款的那个比较稳定一些，到时候给我寄过来。修理厂这边师傅比较忙，我借了一套工具放这之后呢，我把电先关了，这边电流也是很慢，才充了42%。现在已经有空调了，就是这个保险丝烧了，就这个玩意儿。现在把这些螺丝全部上好就好了，我给你拿进去哈。麻烦你了啊。我的地盘倒是没事儿，你拿一个。对，师傅，你能给我帮个忙，把那个往下抬一下不？啊，这个驾驶师帮忙给我抬一下，我一个人抬不动。就那个，我过来了，谢谢啊。就得搭个手，麻烦你拿去啊。哎呀，这人难了很大，太难了。这两天本身干个活也都容易出汗哈。好了吧？好了，就是空调的保险丝烧了，新空调了。对，幸亏我备了一个。说对对。就是你往下到时候压一下，我把那个一部分皮拉下来了。你在那边，我在这边。来了吧？好嘞。啊，都是哪里的？陕西的。陕西的呀？哎，还是什么地方的？陕西的。哎，我是南阳的，反正3个老乡了，算是。好，谢谢啊。哎呀，终于有空调了，先去洗一下手。先不充了，这个地方的电流有点低，在下个服务区充吧。但是这一路都上坡，刚才那个师傅给我讲了，40多公里全部上坡，非常费电。但是我现在吃的话，电量有40%，应该够了。我知道那些夏天
就像青春一样会剥泪，代替梦想的也只能是勉为其难。我知道吹过的牛逼也会随青春一笑了之。原来把电已经充上了，今天这个饭是肯定做不了了。幸亏呢，我昨天还买了2个馒头，这会儿就把这2个馒头吃算了。你家好着没有？还好着呢。昨天本来是晚上吃的，昨天下午是遇到了一个粉丝嘛，陕西的一个老乡，我们俩晚上吃了个饭，所以这个馒头就没有吃。今天再不吃的话，肯定坏了，因为天气太热了。找点就馒头的菜啊。现在是没做几顿饭，但是调料是买的挺全的。我出来很长时间都没有吃到馒头了。昨天在那转的时候，看到有一家卖馒头的，顺便就买了2个。这边的电流还是比较快的，基本上能充到110、120这样子。一生要走多远的路程，从哪里来呀，到哪里去，走过一路风雨千万里，只为梦中那双眼神。现在到达了云南的静安服务区，离目的地的话还有386公里。现在是晚上的11点05。我不打算赶路了，因为这个货呢不太着急，我晚上就准备在这休息了。但现在有个问题，就是我这个220的电用不了了，也做不了饭，这个肉呢也不能放。我现在有点尴尬，这个东西不知道怎么处理。我想了想吧，送别人，但是也不太现实，因为肉这东西呢，吃的东西大家都比较谨慎一些，可能对吧？比较熟悉的朋友的话，那几块肉给他吃没有问题，但是有些人的话不熟悉，可能也不敢要。所以呢，我在想扔的吧，太可惜了，真的有点太可惜了，有点太浪费了。所以我就准备一会儿找个角落，把这个肉，到时候还有那几块肉，到时候喂那个野猫野狗吧。扔垃圾桶真的太可惜了。还有买的紫薯，还有这个2个土豆，还有1个洋葱，这些东西呢比较能放，我把它放到这个副驾驶这边，因为它装到袋子里面容易坏。现在去打2杯热水，明天早上喝。我等到11点以后呢，把这个便宜电也充满了。今天晚上就在这个服务区休息了。只为遇见你，我相信命中有你，我相信冥冥之中自有注定，我相信命中有你，一生一世的缘在一起。现在已经到达云南曲靖的会泽县，充电这个地方呢好像是一个游乐场，这边的电还是比较便宜的，才7毛多啊，白天都是7毛5。我这会儿把电充上之后呢，准备再洗漱一下，早上起来还没有洗漱呢。洗漱完以后过去看一下这边有什么好吃的啊。在高速上当时本来想充来着，高速上是1块1毛多，觉得的话下高速也方便，就下来了。云南这边天气真的太好了，这会儿中午了，太阳都出来了，感觉不到热。现在应该是11点吧。昨天晚上休息的时候，马上11点了。昨天晚上休息的时候呢，在充电站里面晚上就没有开空调。本身我这个上面这个睡眠舱呢就比较密封比较好一点，如果说热的话就根本睡不着的。昨天晚上1点空调没开，睡得非常舒服，并且还盖个薄被子。好，现在过去看一下这有什么好吃的。现在有吃的吗？现在有吃的了吗？这边自助餐啊，价格挺便宜，才12，看着菜品也不少。
这个是吃多少打多少，按人算的，一个人是12。虽说这个价格不高，但是味道还是可以的。这个汤是我第一次喝呢，这个里面是豆角，我开始还以为是毛豆了呢。吃完饭呢，继续赶路。现在路标上显示是离昆明还有148公里，不知道到达卸货地之后呢，卸货麻不麻烦？装货的时候呢，前期的准备工作挺麻烦，但是人家装开的话，也就是10分钟左右就装好了。现在从昆明的空港东树围站下高速，昆明这边充电还是挺便宜的，现在充上了6毛9，现在才3点多。这边气候真的也非常好，就是大中午的也不感觉到特别的热。我觉得这么好的气候，这么好的天气，是不是应该多待2天呀？到达卸货地了，我打门的时候，这2箱给掉下来了，直接把箱子摔烂了。这还是我开门的时候大意了。一会儿卸完货了，问一下包装摔烂的话，看有没有影响。如果有影响的话，我把这2箱买了，或者说我给他赔点钱。这边的饮料太多了，各种的都有，就是临近过期的，一般还有1-2个月就到期了。卸货的师傅给我说呀，你就随便拿着喝。好，现在把货也卸完了，我找了一个地方准备在这里洗个澡。我这个洗澡设备准备下来还没有用过呢，上一次把这个花洒的架子呀都粘好了。好，试一下这个抽水没有问题，这也是我跑货运以来第一次在车里面洗澡呢。昆明不会被称之为四季如春的城市呀。现在的话，连空调都不用开，也是非常凉快的，不管外面车里面都很凉快。今天晚上休息的地方呢，就在这个充电站旁边，那里面就是充电站，也可以免费停车，卫生间也有。这边的话，前面都是停的大车，这路大车很多的。今天晚上就在这里休息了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分享这儿，拜拜。